刘仲敬论新中国未来记：阶层与性别、森林与封建。如果诸下存在新中国未来记，2020年3月7日，1. 白璧黄金万户侯，宝刀骏马田山丘，年代凄凉不可问，往来为县水东流。古大良行，特斯拉可以移民中国，向皇帝捐献巨款，官至工部侍郎。子孙在安禄山脱钩以后，失去了关键进口配件，只得停止经商，变成米元璋一类的诗人或画家，只留下一部《天马图经》与《海药本草》齐名。后人在《梦游碧潭天工开物》中给予高度评价，说明中国古代科技领先于全世界。著名诗人、书法家特敬斋吸取了《天马图经》的精华，诗文以天马行空、酣畅淋漓著称。其书法代表作《阳山岗碑》苍浑浩荡，一如传说中的天马，影响了22世纪中叶的一代书法家。后学为表示敬仰，呼敬斋为阳山先生而不明。或曰非也，阳山岗废弃已久，仅以敬斋之碑文而献之于后。阳山先生之号，实系乃祖工厂倒闭后所遗垃圾堆积如山，百姓无知，群呼未阳人山。久之，阳人山节未阳山。敬斋虽鸿儒，小人安知其学？阳山之在人耳目，繁衍敬斋之诗书画三绝矣。此意一说，孤存之，以待后之近身先生辩证。2. 黑眼睛、黑头发、黑皮肤，永永远远是能的传人。著名爱国歌曲《能的传人》，2500年的中国位于坦桑尼亚内地，当地华人自称是“一带一路”时期下南洋的汉人后裔，称东非联邦的土著未生番，因此被放逐到内地的种族主义者集中营，在东非联邦解体后宣布重建中国。历史学家则认为他们更有可能是匪谍招募的土著代理人和汉语学校土著学生的后裔，肤色体貌基因跟马来人、倭氏说黑人并无二致。非洲华人笃信的南洋传说称，他们的祖先来自华北大沙漠，在生番叛乱和蛮族入侵以前，曾经将匪谍和孔子学院送到全世界每一个角落。如果没有这次意外，本来可以同化全世界少数民族的。东非联邦是全世界在大叛乱时期唯一拒绝排华的国家，使得全球仅存的华人认为当地土著已经开化到熟番的程度。他们同化熟番的教育基地，导致了联邦政府的垮台和大规模群众暴乱。新政府终于决定将所有应为暴乱承担责任的种族主义者流放到内地。西方媒体认为，联邦认定种族主义者的标准值得怀疑，更像是针对汉语学校及其社区的武断排斥。但如果没有这次流放，中华文明可能会像玛雅文明一样，永远消失在历史的迷雾中。残存的极少数文献因为缺少现代文字的对照版，无法像古埃及文字一样破译，而物质遗产又在造成华北大沙漠的多次核战争当中夷为平地。中国重建后，主要依靠赌博旅游业维持国民经济。赌博的主要内容是游客能否生还。赌注揭晓时，中国政府要收取80%的赌金作为主要税收来源，剩余部分由当事人家属和赢家平分。阶级与性别，性别和阶级的关系非常密切的，所谓一决雌雄。满洲在吴越面前一直是男性形象，可是在日本面前就变成楚楚可怜满洲娘了。辫子本来是男性象征，遇上俄罗斯人、哥萨克就说衣服都要绣花，第一眼看上去简直是女人。法国人和西班牙人在意大利打仗，觉得意大利人像女人一样扭扭捏捏、玩小聪明。英国人和德国人对所有拉丁人的看法，跟法国人和西班牙人看意大利人一模一样。罗马人对希腊人，希腊人对波斯人，河中人对印度人，突厥人对埃及人，所有西方人对所有东方人，所有蛮族对所有顺民，都是这种看法。阿敏撤军的时候，明人自己承认，不是我们打跑的，是满洲人自己厌倦了。如果不是永平遵化的官绅，男请为臣，女请为妾地拖赖，人家早就走了。圣经宫廷内部一直是二臣像今天流亡美国的民主派一样，鼓动蛮族入关。真蛮族的想法是，打赢了就带上战利品回家，不能让皇帝得到太多降虏而做大。这个想法跟川普反对全球化和中国奴工颇有相似之处。亚历山大的贵族强迫他撤军，也是出于同样的理由。你在老家只是酋长联席会议主席，到了东方就会变成专制君主。我们这些贵族可不愿意跟降虏平起平坐。
皇太极是政治家，想搞澶渊之盟，开放口岸贸易，并不想做南朝皇帝，而且明确的害怕变成金章宗。李自成入京是满洲人意料之外的偶然事件。多尔衮最初也是克林顿的想法，看在人道主义份上，临时拉你一把，以后看情况发展，结果就陷在里面，搞城寨转股了。森林与封建，森林保护与封建贵族式大地产成正比，与官僚国家小农制成反比。英格兰森林主要依靠威廉父子的猎狐爱好与残酷的诺曼森林法 ，Outlaw 的主要标志就是赶头陛下的路。法兰西绝对主义胜利后，很快就连军舰木料都需要进口了。大革命后，科尔贝 John Baptist Colbert（1619至1683），路易14的财政大臣、海军大臣苦心保护的王室森林一扫而空。法兰西海军的没落与此同步。战国和西汉，森林收入占国家财政半数，因此山泽之禁，森严残酷。东方朔和儒生为人民偷猎者利益辩护，不断提出抗议。魏晋六朝以后，山泽之禁永远解除，人民共有山泽，实现了孟子对齐宣王鼓吹的社会主义理想，很快就将东亚人变成素食者。不能可为农田的地方，很快化为牛山衣、木材和肉类，一去不复返。19世纪末，清国移民和俄罗斯移民同刘仲敬，如果朱夏存在，在朱夏存在的世界上，苏联是不大有机会存在的。如果有另一个存在朱夏的平行世界，朱夏各国间是一种什么关系？会不会有类似欧盟的组织？哪一国实力最强，能担当领导者的责任？刘仲敬那就是晋文公和齐桓公的世界了。多国体系自然会产生出一个或者几个联盟，各个联盟都会产生出自己的盟主，因为 actor 的数目太多，所以不会有确定的博弈路径。总的说来，产生几个联盟的可能性比产生一个联盟的可能性要大得多。例如像现在这种情况，吴越和南越这两个地方都有做盟主的资格，而且彼此之间都是互不相下的。从民国初年那种准解体状况就可以看出，只要越人有机会的话，就不会让吴人压到他们头上，反过来也是一样。而那些没有太大的机会和野心充当领袖的小的邦国，像胡湘之类的邦国，就会夹在南北之间，不断的合纵连横，不断的改变他自己相对的立场。但是几个大的核心应该是相当稳定的。满洲可以构成一个核心，对华北环渤海圈一带实行1分钟时间到诸侯会盟。问：如果朱夏存在，现在的世界格局是怎样的？刘仲敬：如果朱夏存在，那么整个太平洋就是一个放大的19世纪欧洲。在朱夏存在的世界上，韩国、日本和吴越的关系会比吴越跟巴蜀、大不列颠的关系要密切得多。比较有可能是日本、韩国、环渤海地区和满洲形成一个比较密切的东北亚联盟体系，而吴越和长江流域一线因为经济和政治关系比较密切，形成另一个体系。南越则比较有可能跟越南和中南半岛各国形成比较紧密的关系，他们之间的关系比较接近于日耳曼系的欧洲国家、斯拉夫系的欧洲国家和拉丁系的欧洲国家之间的关系。像这样一个体系，很容易跟环太平洋体系其他国家形成更加复杂的博弈体系。他们由于长期进行博弈多元化的结果，物资和信息都很容易流通。开启了19世纪欧洲相对和平局面的1815年维也纳会议。问：如果朱夏存在，二战时的日本会不会选择走对抗西方的泛亚主义道路呢？刘仲敬在朱夏存在，东亚像欧洲一样具有多国体系的情况下，就没有帝国所导致的那种拖后腿的效应。各邦之间自由竞争的结果，不会有哪一个邦国过于落后。这些邦国跟环太平洋地区其他各邦国之间的关系，就会像是欧洲各国之间的关系一样。波兰肯定是不如英国发达的，但是也不会落后到哪里去。巴伐利亚虽然没有罗尔区发达，但是基本上也还是同一个文明体中间的稍微高一点或者稍微低一点。齐桓公、晋文公时代的朱夏也就是这个样子，没有哪一个国家会因为长期封闭而落后到像鸦片战争时期满清帝国那种地步。在这种情况下，泛亚主义是没有产生余地的。就算是产生了，它也不会比欧洲的泛日耳曼主义或者泛斯拉夫主义更加严重。可以说，在这种情况下
世界会变成一个大型的希腊，比现在的世界更加文明一些。问：诸夏各国和苏联是什么关系？有没有可能在二战时对苏联开战？刘仲敬在诸夏存在的世界上，苏联是不大有机会存在的。它很可能由于西面的欧洲和东面的亚洲都构成希腊式的文明和多国体系，自身也会瓦解成为诸罗斯，因此整个欧亚大陆都会变成一条由自由贸易和共同文明联系起来的通道，这是最好的结局。即使它真的，比如说由于蒙古征服或者是其他方面的原因，仍然维持某一个统一帝国的话，这个统一帝国在东方和西方都没有出路的情况下，是不可能像后来的苏联那样有巨大的侵略性的。它顶多是像后来的撒马尔罕或者是布哈拉埃米尔国一样，依靠地理上的偏僻维持闭关自守的局面。在东方和西方的文明国家面前，比奥斯曼帝国面对英法的情况还要更加弱势得多，基本上不可能对文明世界构成主要的威胁。问：如果诸夏存在，19世纪西方会在东亚建立类似香港、上海的殖民地吗？刘仲敬：如果诸夏在秦始皇那个时代就一直延续下去，挫败了秦国统一的帝国野心，而且以后的2000年时间一直是维持诸夏体系，那么东亚不会比西欧要落伍多少。那时候就不大会有西方的殖民者在东方海岸上建立上海、香港、新加坡这样的城邦了，因为东亚海岸也会像欧洲海岸一样布满了像汉萨同盟的类似城市，它也会有自己的汉堡、自己的吕贝克、自己的格但斯克。这一系列城市国家也会像是西欧的城市国家一样，派出自己的舰队向远方航行，他们的殖民地必然早已经遍布了澳大利亚和印度尼西亚群岛。欧洲和东亚联系的时间会比我们所在的世界要早得多，很可能会早1000年。也许东方和西方的城邦和殖民者会在南洋群岛或者是